我们都是共生来不为祸，没有经历苦难的怎么被人看中？我们要的很少，一生努力寻找，期待黎明破晓，那便是他们跌倒。我们却是人心不能二分心，一个世人心的怎么才能改变？我们承受苦难，与绝望与彷徨，堆起寒冷风沙，那么莫说心的怕。我们承受争议，眼神人生气，一路寻寻觅觅，那好彩与不好奇。我们顶着嘲讽，做着另类形状，即使现状把我。